宝妈可以得1分。心可比是海上的波浪，有时起，有时落。孽云白云，他们找孽云白云来干嘛？不是因为刚好配合他们那个台语的音。好运歹运，哎呦，站出来了，乃哥送分。好，这个送分要送给谁呢？亚米，好不好？是后文拍真的哦，因文，为他们刚才没有，你对呀看我就故意找机会送分给你，而且甚至把答案告诉你。真好，好。谁来唱？谁来代表唱？还是一起？5、6、7、8。好运拍运，中马，啊，好紧张啊！好运歹运，总嘛爱照起工来行。三分天注定，7分靠打拼。阿爸甲阿娘，来，谁呢？靠拍拼，阿爸跟阿娘吼。来嘉欣，何嘉欣。爱拼才会呀。哎，这是他唱最好的一次哎。来，我们节目唱最好。真的厉害。对啊。好，这一句哇，何嘉欣可以得1分哈，爱表降临，爱表降临哈。好，我们接下来间奏了哈。好。一时时一不免怨叹，一时路撇不免等寒。哪通失去希望，滴滴硬邦邦。什么东西？什么？我有没有开错？哪个把那个麦克风拿起来说？什么？我有没有开错？哪个把那个麦克风拿起来说？这什么节目？乃哥，你这上一次来可以上升国旗啊！可以再讲一次。乃哥可以再上一次吗？哪通失去希望，弟弟硬邦邦。不是，是弟弟的头硬邦邦。弟弟的头硬邦邦，骨头硬邦邦。弟弟头硬邦邦。对，不要想太多，元气。哪通失去希希望，望，弟弟头硬邦邦。元气蓬勃笑。会啊！好，来啊！哪通失去希望，美丽水茫茫。好，可以得1分来。好运有的亲像稻草人，人生可比是海上的波浪，有时起，有时落。好，你好可爱，跟那个字一模一样。哎呀人生可比海上的波浪，有舒淇，有吴奇隆。好，刚刚是谁按的？抖2人组。有去。有时起，有时落。水好运歹运，总嘛爱照起鼓来小钟哥。好，叫什么好运歹运，总爱叫 K 歌来行。K 歌，来小钟。总也会叫起工来行。这是谁？我也学得很像叶启田吗？叶启田啊，高凌风啊，高凌风。来了，跳不出来。对了，好，正确的小钟得一分。加1分好，来继续哦。来卡层起做声，7分靠打拼，阿姐会赢。哦，卡针去注射吼，卡针去注射啊，7分扣拍拼，爱拼这样赢。改得好好哦。改的真的很好。是啊。好，谁知道？嘉欣。3分天注定继续。 7分靠破。扣拍拼，你想怎么样？小钟，你过上面跨这边。小钟，因为台湾人来讲，他就拍拼啊。听不懂哦，讲出来。我是帮他说而已。你跟我倒吸嘞，到回吸嘞，倒西退，倒西退了。这首歌难哦。什么歌？来山高流没出去。Oh my god！ 前面，太小，有人按了，有人按吗？多人更叫卖棒溜，有人按，有人按吗？
元气，元气，哎呦，别人都没有按，别人都听不出来啊，你们都听不出来啊。哦，对嘛，更叫诶吼。啊，再讲一遍，更叫呐。更叫安啦，小哎，小蛋了，修蛋。他笑到感觉都笑脸嘞，笑蛋了。啊，更叫啊，小蛋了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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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落介咻啊落介咻。一个来山小姑娘，无情无义像花轿，无讲你咧直直去，无听后面我在叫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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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知你要伫倒位，小唔知钟，你待伫倒位。啊，迄秀完了以后，都唔知你待在倒位啊。不知要过去到何位？有学谁吗？这个没有，因为他这个他自己因为唱破音。好，小钟可以得1分来继续。你无来对阮讲出到底啥原因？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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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放下我啊，给别人。嘿，好，又有口白了。喂，安住啊！更叫啊，小蛋了。起来在玩呐！啊！哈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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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拍卡啾拍卡啾。好可爱哦！奶哥这样唱歌，这样好可爱这个哦。会改这样就更好了。哈啾哈啾拍卡啾。有深度，对，而且有深度，又好笑幽默，又不带新三色。是。哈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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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谁会唱？板豆二人组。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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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落介咻落介咻。哇呀！得一这一开始的，我们一开始就是这样唱的。好，板豆又可以得1分，来，接下来继续来。加油啊！个来山小姑娘，无情无义像花轿，头壳咧咧一直去，无看后面规个叫。嘿咻嘿咻嘿咻，好，谁？嘉欣，哎呦，他卡咧咧一直去，无看后面几个在叫。什么靠腰，意用江思？西哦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他卡咧咧嘛，就头低低的，一直往前走，都没有看到鬼在叫。我却听懂了。来来，嘉欣，无听后面我在叫，好，无听后面我在叫。好，嘉欣勉强得1分。哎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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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知要过去倒位，并无来对阮讲出到底啥原因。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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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放阮鸟，给别人。好，放婚叫，小钟给别人。就是我要结婚的时候，记得放婚叫。沙湾。是。继续听，继续听。再1分钟，再1分钟10万块。再30秒，再30秒，脸都红了。筋都冒出来了。下一句啊，下一句，小钟，